我左膝盖就疼得不行，右膝盖一点不疼，我他妈都不知道什么原理。自由人的土地，勇敢者的家，这个每一口袋农民种地的这土啊，一口袋是100斤。我年轻时候可以扛起来不换肩，现在上不了肩了，我只能靠这大肚子的劲儿，靠这大肚子把它给搬下来。大肚子锅锅红，跟程咬金似的。锅锅红，大草包肚子，这中国制造啊，这中国农民呢真是能干。你看我刚才卸了些1000斤土，1000斤，这车也特好，这比我美国的时候在唐氏农场开的那个福特好。你看，就这样简单一拉，我那福特又大，我那福特是 V6， 还费油，这个特省油，河北造的，是河北吗？这个。平常我们老看不起，就农民那什么昌河，就是这个。你听起来1000斤土，这儿1000斤，这儿1000斤，这儿还1000斤，2000斤。自由人的土地，勇敢者的家，跟乌克兰国旗似的，下半截黄的，上半截蓝的，啊。这土呢是种花，现在全处都他妈盖房子盖别墅，现在中央号召要退林于耕，就是把树拔了种庄稼，退房于耕，把房他妈拆了扒了，把路扒了。那个奥森公园边上门口那个奥森公园，08年我采访奥运会时候，那个地黑海牙，那个地啊，我渴了饿了就吃苹果，这苹果盒我全舍不得开，我觉得这苹果三种苹果，我就吃苹果，我老吃苹果不行啊，这苹果含糖量过高，这里边是斗南跟王林，你到别地儿都吃不着。这边呢，水也是有一山泉，得挑水啊，到这儿得20里吧，也是用车去运水。现在是农业机械化，换肩不换肩无所谓了。苹果，这苹果就是我的饭，我准备今年我在这儿种点菜。你看，现在城市有机废弃物就是垃圾啊，这垃圾就是本产品有机含量高，有效的疏松土壤结构，降低土壤板结，土壤团粒结构，保水保肥，提高抗旱抗涝抗盐碱地能力。我们这盐碱地啊，
盐碱地就缺这个，活化土壤养分，提高土壤肥力。我们这儿全是他们盐碱地，盐碱地就得提高活力，提高活力就得有我这儿的自由。所以嘛，有话嘛叫自由人的土地，勇敢者的家，自由的人就勇敢啊，勇敢者的人就自由。产品用量应根据对象适量使用，参照养分习惯。撒湿、勾湿或血湿，撒湿啊就是抓起来一把一扔一扔，勾湿就弄成一个勾，血湿就掏一窟窿，血嘛你看血就是掏一眼儿，掏一眼儿。阴凉避光环境，防潮防湿防晒，防勾，防勾干嘛呀，一勾的就破了，这纸不行，这包装袋不行。北京市大兴区庞各庄薛北路，我给这做个广告啊。这土都是买来的，当年没事盖他们好多炒房地产，盖烂尾楼，现在得去买土种地种庄稼。哎，自由人的土地，勇敢者的家。我呢是现在，以前咱们那个人工田野不像美的，现在我们人工比美的还贵，所以那些全他妈跑了，是吧？哎呦，你说你牛逼，你背一口袋土试试。北京北排水环境发展有限公司，有机营养土。我要把这些荒山半不拉叉子的烂的燕尾楼边上种上菜。哎，孔子说，孔子说什么来着？孔子说，四体不勤，五谷不分。哎呀，中国制造这农用车呀，我就觉得不能朝美国出口，真他妈便宜。不光朝美国啊，朝所有那些自由人的土地、勇敢者的家出口。但开还得像开解放似的，老车的开法为什么呢？没雷达啊，没警示，不然就老撞了，撞也不怕，这车特便宜啊，自己都修了。哎呀，走你！你说这苹果好吃是吧？那谁，那个严鹤祥说相声的严鹤祥，他弄一啤酒给我喝，又甜，里边搁了炼乳的，还往里边放那个什么，放那个糖，放山楂。我就觉得腻，跟娘们喝的似的。我喜欢，要水就是水，要土就是土。他那个啤酒三个土叫壮壮牌，我学妹这苹果三个水叫秒牌，牛群三个牛叫牛奔呐、叫牛奔呐、三个马叫马腾，三个鱼叫鱼星，三个羊叫羊山。你说苹果好吃，三个土也得是好土，三个水也得是好水。你看我这土，乌克兰国旗的土。两个小伙子搬一袋，我一个人，我抱我这大肚子锅锅红，来开开来来。后来我抱不动了，抱不动了，有钱能使鬼推磨呀，是吧？鬼推磨，我自己不推，我把推高机给弄来了。现在农民全机械化。乌克兰呢，我不是刚才说吗？乌克兰就是社会主义，来来来，社会主义加电气化。脏了，歇一会儿，吃吧。哎，不好意思，小姑娘，是不是刚才爹说你嘴馋 beauty
你看嘴馋 beauty， 嘴馋和 beauty， 你看我这个乌克兰的图，抛砖引玉，嗯，然后，啊，然后我找邻居，把推高机给弄来了，九宝田的，嗯，说你会弄吗？嘿，这可比汽车好开，嗯。九宝田，九宝田的，九宝田啊，都知道那摄影家九宝田不二，嗯，这玩意儿我也会开。我原来在美国当过农民，世上顶奢侈的农民是美国农民，嗯，低骚音型，嗯，低骚音，来吗？来吧，来。现在，刚才我说，我那狗，你看我狗在这儿呢。我说嘴馋 ，beauty。现在这九宝田的这推高机，啊，钩机，都叫低骚音牌。嘿，来吧，来吧。你说乌克兰这个土。嗯，有机营养土，这有机营养土，我说九宝田你们还不信，真是九宝田。嗯，九宝田，九宝田英文怎么说？这个 Cubota， Cubota， 日语我不会说。嗯，苹果好吃，树难栽。我这苹果这土，嗯，值了钱了，800块钱一车，还不算我那个乌克兰土。来，来吧，来，来，我请农民兄弟喝水，是不是？国家体委主任李梦华大爷的公子李培礼给我的那个灵动力，叫什么含清水富清水，嗯，真贵真贵。嗯，哎呀，我把这儿推平了，嗯，全换上我这乌克兰的，一边蓝一边黄的乌克兰土。嗯，这是化肥土啊，北京北排水什么什么环境，嗯，然后把这个土拌到这土里边来，怎么办呢？就是拿怎么拌，凉拌，拿那个钩机钩着拌，嗯，哎呀，你看现在这钩机，太阳下山了，嗯，我是。还没翻折呢，嗯，来来，灵动力国家体委，嗯，海陀山奥运，嗯，来来来，嗯，吃吧吃吧，嘴馋 beauty， 吃吃吃。吃吧吃吧，又不吃了又不吃了，吃吧吃吧，真贵。其实他还是喜欢吃肉，我都委屈他了，把一狗给养成一素食主义者了。嗯，我要在这儿开辟出一片自由人的土地，勇敢者的家， The land of free, The home of brave。